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陈玉云。什么是养生呢？我认为养生文化呢，就是人们为了追求健康长寿之道所发展出来的理论思想和方法体系。现在我们能够通过中医中药、西医保健、调整饮食习惯和生活起居、心理和精神调试、运动健身、疾病预防等等方法来达到养生的目的。所以我相信啊，只要我们能够探索出各种养生的妙方，我们就能够养出美丽人生。老公啊，我们在一起多久了？18年了。哇，已经结婚18年了。我就想哦，我们两个人个性这么不一样，竟然能够和睦的相处了18年，真的不容易哦。我呢就比较的斯文，而且呢我的心思比较缜密。我比较豁达，比较随性，想做什么就做什么。不是有人说过吗？啊，就是因为两个人不同呢，所以他们才会在一起。有吗？谁啊？谁说的？男性、女性在先天条件上，无论是在体格，甚至是个性和想法方面呢，都有明显的差异。看我和明伦你就知道了。那既然男性、女性原本就存在着种种的不同，那男女养生之道是不是也大不同呢？普遍来说，男性先天上是比较属阳，女性是比较属阴。这是因为我们男性生理上会比较需要消耗比较多的能量。在中医来说，能量就是气。女性呢，因为生理的关系，会需要排出一些血，所以女性就属阴。既然体质上有所不同哦，我相信男性跟女性他们养生方法呢，也应该大有不一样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男性是比较注重脾跟肾。那女性来说是比较注重肝脏跟补气血。那先谈男性啊，男性要怎么样补肾健脾呢？那我们可以按腰2个穴位，一个就是肾腧穴，肾腧就在腰的这个部分，它可以强腰补肾，还可以促进血液循环。第二个穴位就是足三里，足三里在小腿的部分，按腰可以改进我们消化系统的功能，还有可以健脾补气。那女性呢要补气血，对不对？对。我们应该做些什么来帮我们补气血？那女性来说就可以按腰3阴交这个穴位，就在小腿的部位，它可以促进血液循环，也可以疏肝理气。一天可以大概做2次。那你按揉10到20分钟就已经足够了。对。那一是男性、女性呢，还有没有一些什么其他的养生方法吗？男性会比较阳偏盛，所以需要冷养，就是要在低温的环境下，对男性会比较好。那运动方面，男性可以选择早上7点到9点这个时段，或者傍晚的时段，因为温度比较低。那精神方面，男性可以做一些瑜伽或冥想。这可以让精神安定下来，这可以起到一个冷养的效果。那女性就是比较属阴的，所以她要注重热养，应该在比较高温或保暖的这个情况下，会对女性比较好。那运动方面，女性可以选择早上大概9点到11点这个时段，因为这个时段那个气温比较暖，比较热一点。女性可以做一些桑拿或者温水泡脚，或者可以做艾灸，起一个热养的效果。女性比较注重热养，男性就应该比较注重冷养。这个就是要让我们身体阴阳平衡。阴阳平衡在中医来说是养生的关键。如果阴阳平衡了，就比较不容易生病。对。运动养生有助于维护健康、增强体质。那我呢就比较喜欢静态，能够让我伸展全身的瑜伽。明伦则喜欢能够让他尽情挥洒汗水的户外活动。那医师说了，养生之道呢重在平衡，所以今天我要带明伦去做瑜伽，让他动静平衡。嗨，一诺你好。嗨，你好，你好。哎，你看，明伦的一脸惧怕的样子，你就知道为什么了，对不对？老师你好。你好，明伦，应该是很少练瑜伽吧？而且他的柔韧度不是那么强。其实一般上男性的柔韧度就是比女孩子来的差，对不对？这是为什么呀？有几个原因，其中一个原因就是男性的肌肉量会比女性稍微多一点。再一个原因就是男性在运动的时候就会偏向于做一些力量训练啊，这也会使你的肌肉越来越紧。
女性的肌肉量比较少，而且关节会稍微灵活一点，再加上女性比较喜欢做拉伸类的运动，所以女性的柔韧度就会比较好一点。那你待会儿呢要教我们这个双人瑜伽哦，它对男性、女性养生有些什么帮助呢？其实因为男女的生理构造有一些不同，所以在做瑜伽体式的时候，侧重点会些许不同。男性、女性在做同一个瑜伽体式的时候，也可以达到不同的养生保健的效果。那所以这个双人瑜伽是不是就一定得要老公、老婆、男女朋友才可以？其实不一定的，也可以跟朋友一起做啊，同性的朋友。那么如果是情侣啊，或者是老公老婆一起做的话呢，就可以额外的增进感情，增加默契。今天要全靠我了。好的，第一个动作是桥式。每一个瑜伽体式，我需要你们做3个版本，有一个是简易版，有一个稍微难度高一点点，第3个版本是双人配合来做。玉云这边很好啊，先放下。不是吧？还好吗？还好吗？我为什么会觉得瑜伽等于痛苦？因为我的柔韧度是很差很差的，我是出了名的很僵硬。其实桥式对我来说呢是非常简单的一个体式，可能因为是我曾经做过瑜伽嘛，所以呢就觉得真的是太简单不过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进入高难度的那个体式了。你们还是从刚才的那个体式，然后弯曲右膝，将右膝慢慢抬高，对，然后将右腿向天花板伸直。女性在做这个体式的时候，会感觉到你的胸口特别的敞开。这有助于我们疏通情绪，因为女性经常容易情绪起伏。男性在做这个体式的时候呢，就有助于提升肾气和精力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双人合作版本，好吗？岳云，你能不能试着踩到他的大腿，可以吗？有点辛苦是吗？好，放松，不是特别好。我看一下啊，能不能。岳云，你能不能试着把脚放在他的大腿？有点辛苦是吗？好，放松。还是反过来呢？我试试看，因为岳云的话可能会抬得比较高。那老师在教我们做这个双人桥式的时候呢，我其实有点受挫哎。刚开始的时候，老师呢是要我的脚板踩在明伦的大腿，可是我好像一直达不到那个姿势，那老师就换人了，我就突然间觉得，怎么我不够好吗？他的柔韧度有我的强吗？哎，开什么玩笑？我这叫深藏不露嘛。老师都称赞我，你知道吗？很好，明伦非常棒。我的柔韧度是不是很强？但是实际上呢？不是这样的，是因为老师说我拱得不够高，所以呢就得要交换。好，我们接下来要做一个换椅式。好，先将膝盖稍微弯曲，保持膝盖在脚趾的正上方，然后手臂从前方向上伸展。这个动作，女性在做的时候，对于我们的驼背或者是五十肩会有很好的保健作用。男生这边 hold 得很好啊，对于背部不良的姿势，这也是可以改善的一种方式。好，现在慢慢放松。哎呦，你是那里痛？好，真够痛，真的吗？全身不痛吗？第2个体式那个换椅动作，哇，那个就辛苦了，脚都颤抖了。有没有觉得喘呢？喘。我还好，还好是吗？这个动作对于心肺功能的加强是很有好处的。那刚才老师也是有称赞我的心肺功能好像比明伦来的强，可能是因为我有做过瑜伽嘛，所以懂得怎么用正确的呼吸法，再加上呢，我确实是比明伦做运动做得来得多，所以呢就表现得比较好。现在2个人拉手，然后一起蹲下来，进入到换椅式的姿势，拉住彼此就可以向后要放手啊，仰下去。我放手你就不要放手啊，我就永远不会相信你了。OK。好，手臂伸直，向后，对，肌肉痛，我的小腿也在抖了。好了，你们就这样就好了。那这双人换椅的姿势呢，我特别喜欢，因为我觉得当我在跟他做这个动作的时候呢，我可以完完全全的交托给他，然后呢就增强了我对他的信任感。做了这个双人瑜伽之后呢，我觉得它有一个很大的好处，就是能够增进我们2人彼此的关系。作为一个不是很喜欢做瑜伽的人，我觉得双人瑜伽还蛮好玩的。
我今天来到这儿呢，是要来抽血的，因为我知道我的头发健不健康。其实在这之前我都不知道说我们通过验血报告呢，能够了解到我们的那个头发的健康状况哦。到了，我有点紧张，祝我好运哦。其实头发呢暗藏着许多人体的健康密码，这也就是为什么我需要先去验血得出结果，才能够进一步做头发健康分析的原因。无论是男女，都可能会遇到脱发问题。要永远拥有一头浓密的头发，真是不简单的件事。那男女要如何保健养生，才能够保住3000烦恼丝呢？老邓直刷，你好。嗨，你好。那首先想要请问你一下啊，男性、女性都可能会面对脱发问题，其实脱发的原因有哪些呢？男性、女性脱发的原因其实是不一样的。那男性脱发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基因还有雄性荷尔蒙分泌过多，而女性脱发的问题90%呢是因为她们的营养不足够，就比如说比较不喜欢出外晒太阳，导致维生素 D 太低。第二样是因为她们来月经的时候没有补充足够的铁质，也可以影响到毛囊。那第三就是过度减肥导致到营养不足，缺铁、缺锌可以影响到头发和发囊。那听起来啊，女性呢，只要尝试补足营养的话，就应该能养护好她的头发，对吗？你讲的对啊，如果女性朋友可以出去晒多一点太阳，可以补充一下维生素 D， 吃一些含有铁质的食物或者保健品，头发也可以逐渐的健壮。可是男性听起来情况就比较糟糕，好像有点没有办法扭转过来。其实男性的话呢，因为锌它有调节男性荷尔蒙的作用，吃多一点含有锌的食物或者保健品也可以帮到。Evelyn， 我手上有你的验血报告，你的锌其实缺了一点点。其实我们要16以上，所以要吃多一点含有锌的食物。好。其他的都很正常那就好，那就好。那我缺锌啊，就代表说我的头发头皮会体现是怎么样的情况呢？那我们就扫描给你看一下。好的，所以我们缺锌的时候，你会看到有些毛囊会开始萎缩。你看这些毛囊都很正常，因为它们长出来的头发都很粗。而这里长出来的头发其实比较细，毛囊已经开始在萎缩中。所以你是通过那个头发的粗细来断定那毛囊是否健康？对，如果头发比较粗的话，这代表那毛囊没有受到什么损伤，它还是可以制造比较壮、比较粗的头发。这为什么男性啊，他们的那个脱发好像比较明显？男性脱发是根据一些规律的，就比如说他们会从发际线开始往后退的时候开始脱发，下一个阶段就是地中海的那个模样会比较明显。而女性脱发其实是要进一步的去检测，我们才看得到她们的脱发问题。其实我们头发的状态反映了我们的身体的健康状况。那我们平时能够通过一些什么养生方法来帮我们养发护发呢？现在常见的脱发原因其中是压力过多，所以要做一些运动来减轻压力，同时也吸收一点紫外线。可是记得不要暴晒，因为暴晒的话会伤到头皮。所以我们平时由内而外让身体健康的同时，也达到这个养护头发的作用。对。男女大不同，就连日常饮食习惯呢也有所差别哦。就拿我和明伦当例子吧，我呢比较注重健康，吃的也比较清淡，没有吃肉也无所谓。可是明伦呢却是无肉不欢，而且呢他热爱美食，食量也比较大。男性、女性在后天因素的影响下，到底要怎么样吃才能够养生呢？心如啊，男性、女性他们在饮食习惯方面最常见到的问题是什么呢？那女性呢，她们通常太注意了饮食，以为减少碳水化合物的摄取呢，可以很容易的减肥，所以这是不好的。为什么呢？当然啦，因为碳水化合物呢其实是能量的来源啦，所以少吃这些呢会导致容易疲倦啊。那碳水化合物呢也含有维生素 B， 这就比较容易吸收其他营养。所以它可以帮助我们吸收营养，所以少吃的话反而营养不良。对对。OK。那女性呢其实也比较少吃肉，所以这就减少了蛋白质的摄取。其实蛋白质呢
能帮助我们维持肌肉量和肌耐力，而且少吃蛋白质会导致免疫力有点不足的。哦，那男性呢？男性也应该有他们的问题吧？对呀、那男性呢，其实他们是反面了，他们就很不注意饮食。多数的男性他们热爱吃肉类，吃多了肉类就很容易忽略了膳食纤维的一种摄取。肉类呢有一定的脂肪，所以多吃容易超出我们卡路里的摄取，容易发胖，增加他们患有高胆固醇啦、高血糖、高血压的一种风险，也会导致他们容易有肠胃的一种问题。心如，我帮你点了干捞板面。好，谢谢你不。客气，来，其实我们一般上来讲哦，在外用餐，一般人的印象就是说，一定是吃的不健康，真是如此吗？其实不是啊，那我们可以用新加坡健康餐盘模式指导原则来做一个标准，餐盘一半的面积要有蔬菜水果。1/4是蛋白质，另外一个1/4呢，就是我们的碳水化合物了。好像我今天点的这个鱼片汤和饭哦，我在点餐的时候要做些什么调整，让它更加的健康呢？其实这个已经做得很好了。那与女性来说呢，其实这个饭的分量可以选择少饭，可是不要不吃饭啦。刚才你有说到说这个蛋白质呢，女性应该多摄取嘛。除了这些鱼片之外，我们还加些什么呢？可能好像豆腐啦，或者肉碎啦，因为不一样的蛋白质提供我们不一样的营养成分。那男性吃鱼片汤的话，又要做些什么调整呢？要求多一点蔬菜，或者饭后呢吃1份水果。那这干捞板面呢，你会怎么样做调整，让它更健康啊？其实这个干捞板面呢，我会选择清汤，因为我们可以减少酱料和调味料的分量。除了选择清汤呢，我会要求少面啦，因为其实我们看里面的面过多了。蛋白质方面呢，有肉碎啦，又有鸡蛋，这是足够的。那男性呢，一样我们可以多加蔬菜。我听你这样子的解释哈，这些健康标准原则呢都很好，可是吃的就好像有点压力。也是啦，所以我们不用每餐都很约束自己的吃了，可能1个月1次或者2个星期1次的随性的吃也是 OK 的，偶尔就要犒赏自己了。好的。为什么女性的力量总是比较小？是不是因为我们天生呢肌肉量比男性来得少，肌耐力呢比男性来得弱？之前明伦跟我一起去做双人瑜伽，那我这呢就要陪他做双人力量训练。这样讲可以吗？老师，嗨，王真，你好，嗨，我们今天不是做力量训练吗？怎么你只带了3个用具？够了，3个用具都够了。不是要去gym吗？不需要，跟你的家人朋友随时都可以做的，因为双人力量训练只需要你们2个人的体重或者力量。所以就是一个人施力，一个人主力，这样子就够了。对。我们也是可以用简单的用具，好像 resistance band，棍子。那么男性跟女性在做这个运动的时候啊，他们的主要目的是什么？现在我们最大的问题是肥胖的问题。肥胖有碍健康，可以造成一些疾病。男性和女性的肥胖部位都不一样。知道男性的肥胖部位呢，通常是在这个部位，对不对？对，还有你的 chest， 男生的 chest，女性呢？女性应该是在臀部这边，对不对？还有那个大腿，有时候他们也是很担心你的手臂，对，所以他们这样子拜拜，他们没有这样子拜拜，因为这边会看。对了，就是我们要针对这些不同的地方来训练。第一个运动就是叫跷跷板，把 resistance band 从下面拉上的时候，可以帮助男性练到你的腹肌。当你移到左边或者右边，就会练到你的外斜肌。对，从上面去下面的时候，女性就可以练到你的股四头肌，还有臀大肌。当我们在做跷跷板的时候呢，就感觉好像是热身这样子吧。男性嘛，我力量比较大，所以这个双人力量训练对我来说啊，就比较简单多了。第二个运动就叫手推车式，有2个运动，一个是 deadlift， 一个是 push up。你慢慢下，慢慢下，把它拉。你不要让我跌倒。你们要一起上，你放他脚下去的时候，你就下去。 OK， 好，一起上，一起下。对 ，OK， 好。站直。OK， 我们来开始。一起下，一起。不可以啊！不行啊，怎么搞的？
因为我觉得自己抓不到我的重心，所以呢就失去了平衡。之后向老师了解，他就教导我只要我把我的身体倾向前呢，就能够抓回那个平衡点啊，那我就做到了。那么双人力量训练最大的好处就是，当我们对调位置的时候，我们其实就是在练不同的部位。那针对手推车式这个动作，对于玉云来说，它就会比较辛苦。可以吗？可以，可是我上不来了。因为伏地挺身嘛，男性只要去当过兵的至少每天做100、200下都行，所以对他来说会特别辛苦。第3个运动，这个动作你要感觉它下去的时候，你才慢慢的下；它拉你上去的时候，你就慢慢的上去。明白。OK，very good。哇，双人力量训练跟去健身房最大的差别在哪里？就是它是活的。虽然说我们每一次做的动作都是重复性，但是因为我们每次使用的力道都不同，所以每次感受都不一样。当我在往上拉的时候，我就 hold 久一点。它下去了，它下去，我不要给它下去，所以我一直在给它阻力。hold 久一点，它是不是就要用更大的力气去把它拉下来？这一下，它就真的可以感受到它的腹部在用力了。女性的柔韧度呢比男性来得强，而男性的力量呢比女性来得好，这在我跟明乐身上呢完全应验了。我现在做完了这个力量训练之后呢，我是感觉到虚脱的。老公怎么样？做完运动之后感觉如何？很好，虽然是有点痛苦，有点累，但是至少是燃烧了很多的脂肪啊。对呀。还有呢？真的是从内到外的养生都做到了呀。还有呢？还有什么？哎呀，你就不可以说一些好听的话吗？像你说我很喜欢跟你做运动，因为这可以增进我们之间的感情，对不对？类似这种话吗？是。还亏你是主持人，哎。男女养生各有重点，只要抓住重点，就能够达到保健养生的最终目的了。